有那么差劲吗？对，再差也不会差到那个程度。仙人球，老板好帅，哪个老板好帅哦？真能托你周周剪得好就那么难吗？对呀、基本上过得去了啊。点点关注哈，觉得我剪得好的，觉得周周不讨厌的，给点个免费的关注，感谢大家。过得去啊。是进步了很多的啦。有进步吗，老师？今时今日的周周不是当年的周周了，不是3个月前的周周了。现在一般的发型都轻松拿捏了。老师，你说的是真话吗？我肯定说真话啊，我跟你逗你玩呢、你们觉得我老师是逗我玩的，还是说的真话呀？觉得我老师说的真话的，打个真话；觉得他逗我玩的，打个逗我玩。真话，真话。老师，你一修完就更立体了嘞。你修完感觉就像那个额头发际线一样的，你修过的跟我修过的就是不一样，怎么回事啊？因为你还差一点点没修，还差一点点没修到，你都没修到那个地方啊。靓仔理发吗？靓仔，头发长了该理发了。吓到我了，他说吓到他。你看你这个发际线这里没修到，就差那么一点点，知道吧？一点点啊。问题不是很大啊，有些都这个前面的发际线有一些都修都不修的，你还简单弄了一下。靓仔，头发那么长，该理发啦！理发。10块钱又给你减出了15块的感觉啊！哦，相当的哇塞！好精神哦！助手，差一点就给你叠好。差点又让我挣100块了。大哥满脸开心，是的，是的。炸街去吧，去找别的婆娘玩去吧。后面
你要把他帽子取下来干什么呢？欢迎收看10点，谢谢老板。周周可以单飞啦，我有那个能力吗？有吗？我要出去喊人了，我要出去炸街去了。我真的可以单干了吗？靓仔，不是我，该理发了。哎，那个南哥呢？南哥在那里啊。南哥，靓仔来了。靓仔先理个发，靓仔先理个发。在哪里过来？在哪里？哎，我是那边过来的。哪边？哇，来了一个威风世界的学员。你看见过他吧？有没有看到他？看到了。看到了。先理个发，行吧？我该修了，都盖下来了。我留长头发了。你要留长发，那你跟老板好好聊哈。我拉我的客哈。在哪里过来？我的个乖乖，慢走哈，老板，下次再来哈，老板。啊？这几年都在这里。哦，行，慢走。这车子都堵得完完的，干什么嘞？这是我的宝马。这是我的宝马，有没有想跟我一起去兜风的？靓仔该理发了，头发长了。有没有想跟我去理发的？哦，奥迪啊，这是我的奥迪，说错了，说错了。我刚刚说的不是奥迪吗？我刚刚说的是啥？我刚刚说的不是奥迪吗？我刚刚不是说的奥迪啊，我刚刚说的啥？说快了。哦，刚刚说的是宝马吗？哦，奥迪，奥迪。我的奥迪，有没有想跟我去兜风的？哦，我说的宝马呀，说快了，说快了。笑死我了，开心就好啊，开心就好。靓仔理发了，理发，头发好长了吧？看一下这个，看一下这个理发店关门了没有？嗨，理发，头发长了，该理发啦。老板，你头发长了，理个发，理一下了10块钱哦。理吧。你这么晚还在外面，这么孤单吗？是不是很孤单、很寂寞呀？这都10点多了，你还不回家睡觉？你在这里等谁？在商场区。啊，等别人家娘嘛。商场区关门。哦，商场都关门了。商场还没有关门。你是不是在这里等别人家娘们呀？是不是？靓仔，头发长长了，该理发了。靓仔，理发。没有一个人理我的。他一直移，我都没有客人。他都有客人。靓仔，头发长了，该理发了。理发，大哥，大哥。大哥呀，头发长长了，理发，理发10块，10块，没有隐形消费呀，没有隐形消费。哎呀，老板你去干嘛？我也去。那你带着去，你带他去谁看店？我看店吧。这主播。别人以为你是200的，靓仔，该理发了，靓仔该理发了，头发长长了。
我脸上都是碎发吗？哦，那我回家弄干净吧。我老板带新学员去租房子去了，我说我也去，他说你去干啥？去看店。哼，他就可以出去玩，我就是看店的命。我讨厌这自私的老板。